欢迎来到我们的洛杉矶简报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刘英子。今天我们将聚焦于激动人心的体育盛事，洛杉矶道奇队在世界大赛中迎战纽约洋基队，双方在系列赛中的较量愈发紧张，尤其是道奇队若能在今晚的比赛中获胜，将赢得他们的第八个世界大赛冠军。与此同时，梅内德斯兄弟的重新审判也引起了广泛关注，他们因1989年父母的枪杀案而入狱34年，新的审判将决定他们未来的命运，案件的复杂性和家庭的分歧让人倍感关注。最后，在路易斯安那州，一起黑火药厂的小型爆炸事件引发了紧急疏散，所幸没有人员受伤。警方正在调查此事，确保公众的安全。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Yahoo US 报道，2024年世界大赛的第五场比赛即将在纽约洋基体育场进行。洛杉矶道奇队领先系列赛3-1，面对纽约洋基队的挑战。道奇队的弗雷迪·弗里曼在首场比赛中的绝杀全垒，打为球队奠定了良好的开局，而洋基队的安东尼·沃尔佩则在第四场比赛中打出全垒打，避免了被横扫的命运。今晚，洋基队的王牌投手格里特·科尔将再次出战。他在首场比赛中表现出色，能否延续这样的状态，将是决定比赛走向的关键。道奇队的杰克·弗拉赫提同样需要在这个关键时刻展现实力，双方的对决充满悬念。多伦多星报指出，第四场比赛的收视率创下5年来的新高，平均观众人数达到1628万，显示出观众对这场经典对决的热情。这场比赛不仅是自2019年以来收视率最高的一场，也是自2016年芝加哥小熊队与克利夫兰印第安人队对决以来第四场比赛的最高收视率。随着比赛的进行，观众期待第五场比赛的收视率能够再创佳绩，尤其是在道奇队和洋基队的交锋中，双方都希望能为球迷奉献一场精彩绝伦的比赛。美联社的报道提到，埃里克和莱尔·梅嫩德斯兄弟的重审听证会定于12月11日举行。这对在1989年杀害父母后在监狱中度过34年的兄弟来说，可能是获得自由的机会。洛杉矶县地方检察官提出建议，认为兄弟俩可以被重新判处50年到终身监禁，这将使他们在服刑期间有资格申请假释。尽管兄弟俩的辩护律师承认他们确实杀了父母，但辩称是出于自卫。此案引发了社会的广泛关注，许多人呼吁给予兄弟们重新审视的机会，尤其是在他们在监狱中的表现和贡献被考虑的情况下。美联社报道，路易斯安那州的 GoX 工业公司发生小型爆炸，事件发生在早上7点，所有员工已被迅速撤离。GoX 是美国唯一制造黑火药的公司，主要用于体育活动，如内战重演和火石枪械。爆炸后，韦伯斯特县警长办公室确认了这一事件，并表示路易斯安那州警察局正在负责调查。虽然事件未造成人员伤亡，警方表示目前没有对公众安全的威胁，事故已被控制在设施范围内。调查仍在进行中，更多细节将在稍后公布。独立报报道，演员乔治·克鲁尼为卡马拉·哈里斯的新广告配音，这引起了人们的关注，因为几个月前他曾在一篇评论中呼吁乔·拜登退出竞选。在这则30秒的广告中，克鲁尼的声音鼓励选民在投票时考虑对他们所关心的人的影响。广告的背景是几位男士走进投票中心，克鲁尼提醒大家在投票时可以自由选择，而不会被他人知晓。值得注意的是，克鲁尼在拜登宣布不再寻求连任后迅速支持哈里斯，称赞拜登的决定是最无私的事情。多伦多星报对杰西·艾森伯格执导的电影《真正的痛苦》进行了评价，称其是一部兼具喜剧与悲剧的作品，讲述了两位性格迥异的表亲在波兰的旅行故事。影片探讨了个人与历史痛苦的对比，展现了凯伦·库尔金的出色表演。故事围绕两位表亲在追寻已故祖母的家时展开，期间他们面对的不仅是个人的情感冲突，还有对历史的深刻反思。影片在展示现代旅游与历史悲剧之间的尴尬对比时，成功地引发了观众对痛苦本质的思考，最终留下了深刻的印象。
Yahoo US 报道，2024赛季对纽约大都会队来说是一个充满波折的旅程，从开局的零胜五负到最终意外晋级季后赛， Gary Cohen 形容这一切为 OMG。 虽然球队的 MVP 是 Francisco Lindor， 但 Mark Vientos 的表现无疑最能体现这一赛季的起伏。 Vientos 在春季训练结束时几乎被遗忘，却在季后赛中崭露头角，打出了27支本垒打和71分打点的优异成绩。他回忆起与父亲一起观看大都会比赛的时光，表示自己仿佛天生就是大都会的一员。尽管在 NLCS 第六场被道奇队淘汰， Vientos 依然对未来充满期待，认为球队正在建立一个伟大的传奇，并感激球迷们的支持。美联社报道，著名嘻哈制作人 Metro Boomin 因一起2016年的强奸案被指控。一名洛杉矶女性在诉讼中声称 Metro Boomin 在一次录音室的会面中对她实施了强奸，并导致她怀孕。 Metro Boomin 的律师坚决否认这些指控，称其为纯粹的敲诈。受害者在诉状中详细描述了她与 Metro Boomin 的友谊以及在录音室的遭遇，强调在整个过程中她无法同意。她的诉讼寻求在审判中确定的赔偿。美联社还提到，路易斯安那州一名母亲在其十个月大的女儿因被遗忘在炎热的车内而死亡后，已对过失杀人罪表示不认罪。 Hannah Faith Cormier 被控在快餐店工作期间将女儿独自留在车内数小时，导致女儿因中暑死亡。尽管最初面临二级谋杀和虐待儿童的指控，但大陪审团最终改为较轻的过失杀人罪。 Cormier 表示，在离开工作时才发现女儿仍在后座，警方称女儿的体温高达109华氏度。该案将于2025年3月31日进行预审会议，决定是否进入审判阶段。多伦多星报报道，汤姆·汉克斯与阿甘正传团队再次聚首，推出新片《这里》，但该片因过度依赖技术而缺乏叙事深度，最终成为一部高概念的失败之作。导演罗伯特泽米基斯以往的作品如《阿甘正传》和《荒岛余生》证明了他的讲故事能力，但在这里中，他似乎被技术所吸引，导致故事的情感和连贯性受到损害。影片改编自理查德·麦奎尔的同名图画小说，探讨了土地和居住者的历史，但开头的快速影像闪回虽然引人注目，却未能赋予角色以深度，观众对角色的情感投入也因此受到影响。雅虎美国报道，拉尔夫费因斯将在第40届圣巴巴拉国际电影节上获得年度杰出表演者奖，表彰他在电影教皇会议中的出色表现。费因斯被称为当今最具天赋的演员之一，他在该片中的表演被认为是他传奇职业生涯中的最佳之一。该奖项将于2025年2月6日颁发，费因斯有望凭借此片获得奥斯卡最佳男主角提名，这将是他第三次提名。历史上许多著名演员曾获得此奖，包括布拉德利、库珀、凯特、布兰切特和威尔·史密斯等人。电讯报报道称，私人飞机乘客将面临 50% 的税收增加，政府计划对超富阶层进行打击。这项新税将使得乘坐大型私人飞机的乘客在进行洲际飞行时需支付约1000英镑的航空乘客税。财政大臣瑞秋里夫斯表示，新的税收政策将主要影响那些有能力承担更高税负的人，尽管有人认为这项政策可能会导致税收减少。普通乘客的航空税也将有所上调，尽管幅度较小。政府还计划咨询将更高的税率扩展到所有私人飞机乘客，这可能会影响英国的旅游业和航空公司新航线的开通。卫报报道，恐怖电影中的孩子们在拍摄过程中经历了许多有趣而奇特的事情。以丹尼尔·基顿为例，他在7岁时因出演约翰·卡彭特执导的《被诅咒的村庄》而需练习睁大眼睛不眨眼的可怕凝视。在拍摄期间，他与超人明星克里斯托弗·里夫进行盯视比赛，感受到了一种安全感和归属感。与此同时，其他年轻演员如朱莉马达莱纳则在拍摄《玉米地的孩子》时，借助个人经历的痛苦和愤怒来诠释角色。尽管他对拍摄环境感到不安，却也享受到了表达情感的释放。
对于这些年轻演员来说，尽管他们的角色令人毛骨悚然，但拍摄过程中的乐趣和友谊却使他们的经历难以忘怀。纽约时报则聚焦于一家公司 Overdrive Defense， 利用大胆的市场营销策略来推广安全用药产品。该公司以一种引人注目的方式出售能够检测毒品中是否含有致命芬太尼的测试条，试图打破与毒品使用相关的禁忌和耻辱。创始人布莱恩、博尔丹尼克和朱莉·肖特通过直接面对争议，运用他们在创办护肤品牌 Starface 时的成功经验，创造出一种新颖的对话方式，试图在社会中引发更广泛的讨论，改变人们对药物使用的看法。多伦多星报则报道了女子篮球的新兴人才。尽管凯特琳·克拉克和安吉尔·里斯的离去让人感到惋惜，但新一代球员如佩奇、比克斯、朱朱、沃特金斯等正蓄势待发，准备接过他们的接力棒。南卡罗莱纳州的教练道恩·斯塔利对此表示乐观，认为新一代球员的技术和市场潜力将继续推动女子篮球的发展。沃特金斯在南加州的表现备受关注，甚至引起了名人们的关注，显示出年轻球员如何在更广泛的舞台上崭露头角。随着更多比赛的转播和球员形象的曝光，女子篮球的未来依然光明，许多新星正等待着爆发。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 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Can't get enough.